过年餐桌上必做的29道菜，一上桌就被抢光。敢相信吗？网上很火的蒜香鸡翅居然这么简单。今天把详细的做法分享给大家。30块1斤的鸡翅，下锅煎开，小火煎至6面金黄，煎好成熟备用。碗中打1个鸡蛋，搅拌均匀备用。再起锅下蒜末、小米辣炒香，倒入鸡翅，加料酒去腥，放入盐和松茸，鲜生抽、蚝油。青红辣椒丁配色，最后大火翻炒均匀即可成熟。这样做的鸡翅蒜香入味，简直好吃到跺脚！赶紧做起来吧！今天做个鸡丝拉皮，鸡胸肉切丝，加入少许蛋液，加入料酒1勺盐和味精调味，3勺淀粉，搅拌均匀。我们简单给鸡丝上个酱，油温3、4成热，倒入鸡丝，把鸡丝滑散，鸡丝发白捞出，过下油，口感会发热。少油倒入蒜末，再倒入甜面酱，开小火炒香。盐和味精调味，少许白糖提鲜，继续炒香，要炒出酱香味。倒入鸡丝翻炒几下，给鸡丝入味上色，加些清水化开，调味酱油下色滑，炒2下就可以出锅了。粉皮和黄瓜丝备好，把鸡丝盛上。大家可以学会试试这道酱香味的鸡丝拉皮，换一种口味尝尝，保证贼好吃。猪血大都喜欢下火锅吃，万万没想到这样烧出来竟然这么开胃下饭。猪血改刀成小块，水下锅烫一下，再捞出来备用。油热蒜末、小米辣、酸菜、小笋下锅炒香。这个酸菜小笋是嫩竹笋芥菜制作而成，不用洗，不用切，不管是单独炒还是炒肉都特别下饭。再放入猪血调味，来点盐、胡椒粉、蚝油，加入清水煮个5分钟，收浓汤汁。大蒜叶翻拌均匀即可。别提有多下饭了。湖南这种香干再加哪怕不放一片肉也能非常下饭。你信吗？多切一点青辣椒，迷你香干，我用的是湖南优县香干，这种香干豆香味浓郁，而且吃起来软烂入味。切好以后水开，香干下锅，只需要焯个10秒钟就可以捞出来。这道菜我们得用猪油去炒。香干下锅，来点老抽，翻炒均匀，给香干上个底色。翻炒均匀以后，捞出来备用。重新起锅，蒜末下锅炒香，再倒入青辣椒，翻炒出香味。调味来点盐、蚝油，翻炒均匀。最后倒入香干，随便翻炒几下就可以上桌了。香干学会了这个做法，家里的米饭又要遭殃了。就搞上几个辣椒，煎几个荷包蛋，一炒3碗米饭，打底青辣椒给它拍破。碗中打上几个鸡蛋，油热鸡蛋下锅煎至2面金黄，再倒出来切成小块。空锅不放油，辣椒下锅煸干水芡，放食用油、盐、蒜子、豆豉炒香，最后倒入鸡蛋翻炒均匀就可以了。虽然简单，但是同样下饭的很。大家注意看，这是酒店厨师长祖传的辣椒油秘方。香辣醇厚，色泽红润诱人，关键做法还简单。大碗中加入1小碗粗辣椒面、1小碗细辣椒面、1勺盐、1勺白糖、半勺胡椒粉，然后用筷子搅拌均匀，加入少许白酒，这样做出来的辣椒油会更香。再加入1勺食用油，用左手充分搅拌均匀。锅中凉油，倒入花生米，再放2瓣大蒜，等到大蒜炸黄了，花生米就熟了。这个小技巧要记好。炸好的花生米捞出晾凉，装进一个袋子里，拿出擀面杖敲打几下，打成这样即可。锅中油温升高，下入洋葱、香菜、生姜片，再下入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小茴香，炸至微微焦黄捞出。再准备1碗生白芝麻，泼油的时候可以把芝麻炸熟，激发出芝麻的香味。刚开始辣椒面会吸油，要快速用筷子搅拌均匀，避免炸糊。拌匀后继续往上面泼油，注意要边泼油边搅动。最后将油全部倒在辣椒面上，充分激发出辣椒面的香味。最后放入捣碎的花生米，这样做的辣椒油10里飘香，吃到明年都不会坏。用来拌面条、拌凉菜，超级香辣过瘾，赶紧做起来吧！一把大蒜叶炒出来，下饭又下酒，怕是没有几个人能不爱它。我用的这个辣牛肉都是精选黄牛肉熏制而成，配料表只有牛肉盐和料酒，不管是蒸还是炒都特别香。锅里油热，牛肉下锅，炒干水芡，放姜、蒜末、辣椒粉炒香，再来点老抽，兑水焖个1分钟，最后撒上大蒜，少许盐，大火快速炒匀就可以了。这一盘不来个3碗米饭，都对不起这个菜。
做莴笋炒肉，先这样处理一下，炒出来脆爽入味，不会水汪汪。去皮的莴笋切成均匀的片，然后放盐抓拌均匀，腌制5分钟，再用清水冲洗干净。锅里油热，五花肉下锅炒出油脂，放拍蒜、红辣椒一起炒香，倒入莴笋，放少许盐、蚝油，大火快速翻炒均匀就可以了。这样炒出来只有油脂，没有很多水分，特别下饭。鲜香干真不建议炒着，是做个干锅的，小火慢烧，又入味又下饭。我用的这个是优鲜香干，它豆香味浓郁，口感滑嫩，而且还是现做现发，喜欢的尽量吃，多少拍多少。油热五花肉下锅炒出油脂，倒入蒜末、小米辣炒香，再倒入香干调味，放盐、蚝油、老抽翻炒均匀，加入少许清水焖个2分钟，最后来点水淀粉收浓汤汁就可以了。小火一烧，滋滋入味，拌米饭不要太香。天气冷，偶尔做个这样的小鸡烧蘑菇，简直不要太香，而且做法也特简单。鸡肉剁成小块后，下锅炒干水芡，再放姜片、盐炒香，炒入味，加入清水煮开，放入小蘑菇煮个10分钟，再放胡椒粉、生抽收浓汤汁，最后放上青红辣椒段，汤汁浓郁，鸡肉入味，小火一烧，实在太香了。这样的小碗蒸发糕你会做吗？只要家里有普通面粉和鸡蛋，就能做出暄软香甜，比蛋糕还要好吃的发糕。喜欢的一起来做吧。碗中加入300克面粉，加入3克酵母粉，30克白糖，打入2颗鸡蛋，再加入200克温水，顺着一个方向搅拌成细腻没有颗粒的面糊，盖上保鲜罩醒发30分钟。醒发好的面都是蜂窝状，加入适量的葡萄干，搅动排气，刷上食用油，倒入面糊，上面放上一层葡萄干，再撒点黑芝麻增香，放入蒸锅醒发10分钟。凉水上锅，水开计时，蒸30分钟，关火焖3分钟出锅。小碗蒸发糕就做好了，暄软香甜，比蛋糕还要好吃。喜欢的有时间试做一下吧。我万万没有想到，把一碗面粉倒入滚烫的开水中，用筷子搅一搅，出锅之后瞬间变成了一道特色小吃。很多人都吃过，却不会做。下面跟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在大碗中倒入300克的面粉，另外准备一个小碗，倒入15克的白砂糖，在量杯中倒入450毫升的清水。接下来先把锅烧热，然后在底部刷一层食用油，这样可以防粘。把准备好的清水直接倒入锅里，开大火把水烧开，水开之后再把白糖倒进来，用铲子搅拌融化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关火了。然后再把我们准备好的面粉全部倒入锅里，用筷子快速的给它搅拌均匀，搅拌至水分被面粉完全吸收，越来越粘稠。换成擀面杖，在锅里面使劲的搅拌，把里面的干面粉全部给它搅开，然后把它放到面板上，面板上提前用手抹上一层食用油防粘，然后再用刮板把面团切成小块，这样可以使面团散热比较快一点。切完之后放一边晾凉，趁这个时间我们来调一个糖馅，往里面放入3勺红糖、1勺黑芝麻、1勺面粉，用勺子充分的给它搅拌均匀。先放一边备用。现在我们的面团已经完全晾凉了，咱们在里面加入少许的干面粉，再放入25克的食用油，下手揉一下，把干面粉和油全部揉到面团里。这一步是外皮起酥的关键，最后揉成这种非常细腻的面团就可以了。揉好之后盖上保鲜膜，放一边醒面20分钟。现在20分钟已经过去了，我们把面团取出来，直接用刮板从中间对半切开，分成2半，与其中的一半直接给它搓成长条。搓好之后，再用刮板给它切成大小相等的面积，取其中的一个面积给它揉一揉团圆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用大拇指给它压成一个窝窝头的形状，按好之后我们放入糖馅，然后我们用虎口收拢法把它包起来，再揪出多余的面积，最后再把它按扁，按成一个饼状就可以了。这样一个生坯就做好。全部都做好之后，放在面板上备用。接着我们在锅中倒入多一点的菜籽油。油温烧至5成热的时候，把热好的生坯放入锅里，开小火慢慢炸。全部都下锅之后，咱们用筷子轻轻的给它拨动一下，防止粘在锅底。炸到飘起来之后，我们用筷子不停的给它翻面，让它受热均匀，一直炸到糖糕两面金黄酥脆，就可以控油捞出了。表皮酥脆掉渣，内里柔软香甜，比外面卖的炸糖糕还要好吃。喜欢的朋友在家试试吧。香酥大油条要想做到各个空心，视频里说的每一个重点要记好。准备和面，300克面粉中打上1颗鸡蛋，加上3克盐、3克酵母，再加上2克小苏打，用160毫升的牛奶和面。
再加上20毫升食用油，搅拌成面絮后，这个面不能揉，像视频中这样多穿面再醒面半小时，重复穿面这样的动作反复3次。最后抹食用油，裹上保鲜膜，密封冷藏1晚。醒好的面团不能揉，直接擀平，切成小块，2个为一组，筷子沾些水压一压，中间切开，两边捏紧就成了。重点来了，油温要高，下入锅中5秒后能迅速浮起油温就可以了。用筷子不停翻动，油条才会蓬松酥脆。都学会了吗？要是有吃不完的山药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好吃又好看，在挑食的孩子都会抢着吃2口。首先，将去皮山药用波纹刀、斜刀切成波纹片，然后再竖着改刀切成狼牙条。水开下入锅中，加少许白醋，这样煮出来的山药不会发黑，而且更脆。煮熟后捞出备用。再把5毛1斤的西兰花切成末，油热，倒入山药、西兰花末调味。加盐、鸡精，开大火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，炒至入味就可以出锅了。是不是很简单？这样做的炒山药营养又美味，学会了你也在家试试吧。就到中秋节了，一家人的团圆饭肯定少不了这道莲藕酿肉，寓意好事连连，蒸蒸日上。你要是学会了，全家夸你是大厨。5毛1斤的莲藕切成薄薄的厚片，切好后往里撒把盐，倒入长江水浸泡20分钟，再准备5毛钱的肉末，放葱姜、盐、鸡精、胡椒粉、生抽、蚝油。半勺淀粉，一个我刚下的蛋，用我老婆闺蜜的小手抓拌。这时候莲藕也变软了，放上调好的肉馅，稍微捏一捏，摆成一个团团圆圆的造型。水开上锅，中火蒸10分钟，用2000度热油爆香葱花，淋在蒸好的莲藕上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白灼汁，它可不是普通的生抽酱油，饭店的白灼虾、白灼生菜都是用它做的。这样做的莲藕酿肉，简单又营养。学会了，中秋节你也做给家人尝尝吧。南瓜呀，不要总是熬粥吃了。今天咱们分享一个新的吃法，保证你没有吃过。首先，咱们将树上摘下的南瓜给它去了皮，然后改刀切成薄薄的厚片。切好以后放入笼屉当中，给它蒸10分钟。蒸好以后放入盆中，用勺子咱们给它捣成泥，然后放入1勺酵母，再放入2勺白糖，然后再打入2个公鸡蛋，然后放入不要钱的自来水，用筷子给它搅拌均匀，搅拌成糊，然后加入1大勺面粉。用筷子继续给它搅成面糊，这个面粉咱们要少量多次的加入，给它搅成这样的面糊就可以了。搅好以后，咱们封住保鲜膜，给它醒发20分钟。这个时候，咱们再准备点大枣，加点面粉，放清水给它清洗干净，因为这个面粉呀有很强的吸附性，这样洗出来大枣啊特别的干净。洗好以后，咱们放入案板当中，给它改刀切成片备用。这个时候，咱们面粉也醒发好了。然后用筷子给它搅拌均匀，让它排气。排完气，准备空碗，碗中刷入食用油，倒入搅拌好的面糊，给它倒半碗就可以。然后放入切好的大枣，撒点黑黑的白芝麻，然后放入容器当中，盖上盖子，给它开大火蒸20分钟，把它蒸熟就行。时间到出锅了，看有没有食欲。这样蒸出来的这个南瓜馒头特别的松软好吃。真是没想到把酸奶倒入面粉中，还能做出这么好吃的美食。今天我就把这个做法分享给大家。空碗中打入3个正经的公鸡蛋，加入1小勺白糖，1大勺面粉，再加入1盒酸奶，给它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搅拌至无颗粒。平底锅预热，不用刷油，倒入面糊，煎至一面定型，翻煎另一面，煎至2面金黄熟透即可。酸奶松饼松松软软，非常好吃。炖羊肉时千万别乱加大料，一定要牢记3放3不放，这样炖出来的羊肉才能汤鲜，没有一点膻味。剁好的羊排放入碗中，加1大勺盐，用长江水给它浸泡半个小时，泡出里面的血水和脏东西，这都是膻味的来源。这个小技巧您可要记好。然后在冷水下锅，加1个橘子皮，少许的高度白酒，烧开后撇去浮沫，捞出来一定要用热水清洗，用冷水形成冷热交替，会让羊肉久炖不烂还塞牙。接着转入砂锅，加葱姜汤鲜味美的小秘诀就是这个炖牛羊肉，它是由10几种香辛料搭配而成，一袋子里面有5小包，每次只要1包，汤的鲜味瞬间就上去了。扣上盖子炖1个小时，再搭配点白萝卜，继续炖10分钟。调味放盐、鸡精。撒上枸杞和迷人的香菜即可。这样炖的羊排汤，汤鲜味美，肉质鲜嫩，一口下去就能鲜掉你的眉毛。学会了，你也在家试试吧。多人在家做拌洋葱，第一步就放盐，难怪做出来不好吃，还有辛辣味。以后你就像我这么做，清脆爽口，不油腻。首先用波纹刀将洋葱给它切成波纹片，像我这样给它抖散，再把黄瓜切成狼牙条，用这个波纹刀切任何瓜都非常好看。
切好的洋葱往里加入少许白糖，用小姨子的小手翻拌腌制10分钟，然后加入适量的长姜水，用白糖腌过的洋葱可以去除它的辛辣味，而且吃起来会更加的脆爽。这个视频就辛苦大家了。然后放蒜末、小米辣、18粒花生米、1把香菜调味，放盐、鸡精、1勺生抽、半勺陈醋，有条件的再加少许辣椒油，给它翻拌均匀就可以开吃。是不是很简单？这样做的凉拌洋葱清脆爽口，可比大鱼大肉好吃多了。学会了你也在家试试吧。萝卜到底应该用生抽还是酱油？相信99%的家人都不知道。今天把我30年的酒店做法分享。切好的萝卜放入碗里，加1大勺糖，这才是腌萝卜爽脆的关键。抓匀腌制35分钟左右，杀出里面的水分。碗中打1个鸡蛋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然后空碗加1勺生抽、1勺陈醋、1勺白糖，少许盐，搅拌均匀。这个好吃的料汁就调好了。记住，千万不要用水清洗，用手把水分挤干就行了。这样吃到过年都不会坏。再加青红辣椒、姜蒜片，撒上1把花椒粒，泼1勺热油烫香，接着倒入调好的料汁，翻拌均匀，腌制60分钟即可开吃。这是酒店的招牌菜，脆爽开胃，酸甜可口，赶紧做起来吧！花10块买了1斤排骨，日子越来越苦了。可以告诉我你们那多少钱1斤吗？做好后记得不要焯水，只需要加1勺盐和面粉反复抓洗，这样不仅能去腥，还能保留排骨的营养成分，不容易流失。碗中打1个鸡蛋，搅拌均匀备用。锅中油热，把排骨直接下锅煸炒，这是排骨容易脱骨的关键。炒至金黄后，加入20克冰糖。这样肉香味才能充分释放出来。再放葱姜八角，1大碗热水调味，放小半勺盐和胡椒粉，1勺生抽，少许老抽，1勺陈醋，扣盖小火焖45分钟。出锅前再淋上1大勺陈醋，最后用大火收浓汤汁即可。这样做的糖醋排骨酸甜开胃，肉质软烂，家里来客做上一道，真的太有面子了。藕片是不是一炒就发黑？你就像我这样做，炒出来的藕片清脆爽口。关键做法还简单，莲藕去皮后改刀切成厚厚的薄片，放入清水中，加1勺白醋浸泡5分钟，这才是藕片不发黑的关键。锅中油热，放姜葱炒出香味，倒入泡好的藕片。以后想吃不会做的时候，加点青红辣椒，加1勺盐、鸡精、白糖，少许白醋。大火翻炒均匀即可开吃。这样炒的藕片清脆爽口，开胃又好吃。学会了你也赶紧做起来吧。今天买了些芥苗虾，做个盐水煮虾。芥苗虾一般都是活虾，价格也比较合适。教大家一个简单分辨海虾的办法：虾的嘴爪尾这3个部位越红，说明虾的生长水质越鲜，纯海虾几率越高。我们用砂锅来煮虾，这样受热更均匀。倒入姜片和花椒，加水到砂锅1半就可以，焖煮个1分钟就可以。开盖子撒盐。多少按自己口味，关火用砂锅余温再热一下，盐水虾这就成了。今天调个拌凉菜的万能酱，一酱在手，凉菜随便拌。香油加28酱1勺，盐糖味精调味。蒜末糕里头，倒入香醋，配合白糖来点酸甜，少许酱油稍微提下鲜。给凉菜淋上调好的酱，我们不放辣椒。来点刺激的芥末油，这道酱拌芥末3丝，这就成了。学会调这道酱，凉菜随便拌。青椒装肉馅面粉粘孔蛋液，少许淀粉面，再加入食用油，把糊搅拌均匀。青椒全身沾满糊，过油炸一下，炸至青椒表面金黄，关火用油余温再炖2-3分钟，小火少油，挤入甜面酱。加入1勺盐和味精，1勺糖调味，点一点酱油，加入清水，炒至面酱冒密集气泡，倒入青椒，淋上水淀粉勾芡，再翻炒2下。过程要快，10秒钟内完事。撒把芝麻，出锅。青椒裹肉馅酱香味浓郁，还带微脆，绝对的下饭神菜，大家可以试试。很多人都以为湘菜馆的剁椒鱼头是蒸出来的，其实不用蒸的鱼头会更加好吃。首先锅中油热，再下入豆腐，煎至两面金黄，然后放改好刀的鱼头，再放1包这个炒制好的剁椒酱。鱼头好不好吃，这个剁椒酱很关键。然后撒少许的胡椒粉和1瓶啤酒，去腥增腥，扣盖小火煮10分钟。
这样做的剁椒鱼头肉质鲜嫩香辣下饭，汤汁还可以用来拌面条。我做梦也没想到，五花肉多加这一步，竟然会这么酥脆好吃。首先碗中放蒜末葱花，再用热油炸香，调味放盐，1勺生抽蚝油，搅拌均匀，再淋上切好的五花肉中，然后用我的手抓至均匀，腌10分钟，加一个我下的蛋。酥脆的关键放1包小酥肉粉，抓拌均匀，让每一块肉都裹上面糊。6成油温下锅炸，小火炸3到5分钟，炸至金黄酥脆。这样做的蒜香五花肉放冷了也不回软。我告诉你啊，以后在家做茄子不要总是油炸了，那样既麻烦又浪费油。首先锅中水开，放茄子大火蒸10分钟，这样做的茄子更加入味。蒸好之后，用我白嫩的小手撕成条。碗中放蒜末、小米辣、豆鼓、葱花，然后用热油炸香，放盐、生抽、陈醋、芝麻、香油。好吃的关键，加一点这个熬好的油泼辣子，夏天用它来做各种凉菜都很好吃，只要一点香味，瞬间就上去了。淋上调好的料汁，抓拌均匀就可以开吃了。是不是很简单？喜欢你也做起来吧。每次老婆生小孩，我都会做猪肚汤来，都做了6次了。其实洗猪肚很简单，只需要加面粉，多放一点盐，再放白醋，先抓2分钟，去掉粘液，再翻过来抓2分钟，然后减掉多余的油脂，再用清水多清洗几遍。你看，这样处理的猪肚就已经非常干净了。再改刀切成小块，凉水下锅，放葱姜料酒煮出浮沫，再清洗干净，烧油放姜片、胡椒粒，不知道吃啥，炒香之后再放猪肚，这一步很关键，一定要加热水，汤才会白。再放莲子和党参，转入砂锅，扣盖小火煮40分钟，然后放山药粉，早煮20分钟，最后放盐调味，枸杞、葱花。学会了就给你老婆做一锅吧，暖心又暖胃。